挑战一天只吃面。早上起来没有什么胃口，先做个茄子面开开胃。中午做了一个小龙虾火鸡面，虾肉是现剥的，很新鲜。晚上冒着大雨来吃个猪蹄面，这个面特别香，有一点点甜，猪蹄子炖得特别烂乎，用筷子轻轻一碰就脱骨了。这个是什么店？茶餐馆。